上回我们说到，艾莉西亚严肃正经且得意地向舅舅透露了自己的勇者身份，而接下来就是她被愤怒的莱加手刀劈头的一幕。莱加之所以教训艾莉西亚，是因为艾莉西亚毫不珍惜埃德加新买的剑。虽然埃德加嘴上说着剑是消耗品没有关系，但他其实十分珍惜这把新武器，还给武器取名恶魔粉碎者二式。恶魔粉碎者一式应该就是之前与舅舅战斗时被破坏的那把，由于他们被清除了记忆，这笔账被算在了哥布林头上。发现艾莉西亚用自己的剑戳地面的时候，埃德加的表情是这样的。发现艾莉西亚把自己的剑戳卷刃后，埃德加更是悲愤交加，于是便出现了勇者艾莉西亚对埃德加土下座道歉的一幕。看到如此掉价的勇者队伍，景文藤宫颇感失望，但投影里的舅舅似乎对这种闹剧见怪不怪了。他问三人组是不是在越冬季的时候就成为勇者了，艾莉西亚则给出了否定的回答。事实上，这三个人成为勇者只是一个月前的事，他们开始冒险也只是半年前的事。没错，这个传说中的勇者小队是不折不扣的菜鸟新人冒险组合。为了更方便地知晓三人组成为勇者的事，舅舅直接投影了艾莉西亚的记忆，于是画面中出现了王国主教对勇者授勋的一幕。此时的王国主教正慷慨激昂地向民众宣扬艾莉西亚三人组的功勋，击退以哥布林为首的50000魔物军团。没错，就是舅舅帮忙的那次，这个功劳完全被算在了艾莉西亚三人组的头上。埃德加因此获得了山路杀手的称号，强调自己完全不记得这件事的莱加则被称作忘我狂战士，还被追加了一旦生气就会丧失当时的记忆，将眼前会动的东西打烂之前绝不停手的离谱设定。而作为领队的艾莉西亚在这种情况下也只能说一切都是神的引导，于是神圣勇者正式诞生。了解三人成为勇者真相的舅舅内心没有丝毫波动，埃德加和莱加则对记忆投影这个新奇魔法十分感兴趣。与此同时，艾莉西亚悄悄将舅舅拉到一旁，聊起了重构封印都市的事。此时的舅舅已经做好了再次抹除其记忆的准备。静文和藤宫也认定这段故事就此结束，但艾莉西亚的发言却改变了他们的想法。把封印都市结界重构的人并不是黑木您吧？我也理解因为误会而不得不承担荣誉的辛苦，所以我会保密的。艾莉西亚的话让舅舅打消了抹除其记忆的想法，随后与三人组一同行动，准备去攻略迷宫地下城。路上三人组聊起了那次哥布林狩猎行动，虽然没有具体战斗记忆，但确认现场时看到的断山还是让他们印象深刻。三人都庆幸那条山路早就没人使用，因此没有造成事故。舅舅则在此时才终于意识到有些东西不能随便破坏，在此之前他的想法都是场景破坏的越多得分越高，这一游戏思维也遭到了藤宫和静文的吐槽。聊着聊着，舅舅与三人组便来到了目的地深暗迷宫。理论上来讲，身为菜鸟新人的三人组根本无法获得挑战这种 A 等级高难度地下城的许可，好在他们阴差阳错地获得了勇者身份。来到地下城门口的三人组十分兴奋，这让舅舅很是费解。于是艾莉西亚告诉舅舅，来深暗迷宫探险是三人小时候的约定。随后舅舅又投影了艾莉西亚的记忆，这是童年时期的勇者三人组，不小心弄断了艾莉西亚闪耀魔杖的埃德加和莱加十分紧张。为了让艾莉西亚停止哭泣，二人给他讲起了传说中就是魔杖的故事，并表示总有一天会去深暗迷宫取走魔杖送给艾莉西亚。但小艾莉西亚依然拿着自己断掉的木棍，哭着表示她只想要自己的闪耀魔杖。于是小埃德加和小莱加彻底没了主意。看到这段画面的艾莉西亚十分喜悦，不停称赞小时候的自己好可爱，结果因为吵到莱加和埃德加看投影而惨遭双重手刀攻击。很痛哎，你们两个家伙，明明我才是姐姐，你们小时候就像两只小鸡仔一样跟在我后面。被手刀的艾莉西亚不满地说起了莱加和埃德加的黑历史，结果被二人告知了残酷的真相。小埃德加和小莱加之所以一直跟在小艾莉西亚身后，是因为小艾莉西亚总是喜欢往危险的地方窜，如果没有他们跟着，不知道已经死了多少次了。三个从小玩到大的伙伴就这样嬉笑吵闹地聊起了往事，随后动身前往深暗迷宫。舅舅询问是否需要自己帮忙，但被三人以这是我们约定好的任务为理由谢绝。结果这样进去的艾莉西亚以这个样子逃了回来，莱加和埃德加的状况比他更惨。在艾莉西亚的治疗下，三人组恢复了状态，并与舅舅一起再次探入深暗迷宫。
舅舅感叹艾莉西亚的恢复魔法连衣服都能修复。艾莉西亚则解释说，神掌管着生命和灵魂等与生物相关的所有事物，因此只要是生物素材，神圣魔法都可以治疗。更高级的神圣魔法甚至连金属武器和素材都能修复。就在艾莉西亚认真解说的时候，舅舅突然停下脚步并拦住三人，随后连续使用大地巡查、复动居所和迁换三个魔法，发现了迷宫内的隐藏门。进入隐藏门的四人立刻发现了藏在此处的就是魔杖。然而实现儿时梦想的三人组并没有那么开心，只是满脸呆滞地看着这轻而易举到手的宝物，毫无兴致地念叨着太好了。见此情景的舅舅瞬间恍然大悟，他一边道歉一边按住莱加和艾德加的头，清除了他们的记忆。见此情景的艾莉西亚满脸震惊，他连忙询问舅舅为什么要这么做，结果自己也被清除了记忆。随后舅舅用魔法锁链像拖尸体一般拽着昏厥的三人离开了神暗迷宫。看到这段剧情的静文和腾宫倍感诧异，他们询问舅舅为什么要这么做，舅舅则表示自己刚刚走捷径通关拿宝物的行为影响了三人的迷宫体验。身为游戏玩家的他觉得三人应该更想通过正常方式攻略迷宫，所以便这样做了。这就好比是在重启游戏，于是舅舅和三人组的第二次攻略开始了。他们以常规方式战斗解谜，每个人都在攻略过程中出力，终于历经千辛万苦击败 BOSS， 拿到了梦寐以求的就是魔杖。但就在艾莉西亚满脸幸福喜悦地感叹魔杖真漂亮的时候，舅舅的魔杖又伸向了他。在舅舅看来，三人组最向往的结局应该是三人一起完成攻略，毕竟第一次进地下城的时候他们就谢绝了自己的帮忙提议。就在舅舅打算再次清除艾莉西亚等人记忆，让他们重新攻略地下城的时候，艾莉西亚的声音传入了他的耳朵。埃德加、莱加、黑木，我们四个齐心协力攻克难关这一天，我永远都不会忘记。艾莉西亚的话得到了埃德加和莱加的认同，也让舅舅打消了抹除三个人记忆的想法。他以自己需要去王都处理急事为理由告别三人，还说刺猬魔物的报酬下次再找他们要。一向傻憨憨的莱加则直言不讳地问舅舅，要是他们私吞了报酬怎么办。这个问题也确实难住了舅舅，毕竟舅舅从没想过这三个人会私吞报酬，于是一本正经地询问莱加是不是真的会私吞。莱加则连忙表示才不会，逗得一旁的埃德加笑出了声。发现自己被嘲笑后，莱加立刻揍了埃德加一拳，两人就这样打了起来。此时艾莉西亚来到了舅舅面前，将自己制作的恢复符咒赠予了舅舅，便表示自己很期待与舅舅的再次相会。停止斗殴的二人组也跑来与舅舅告别，莱加提醒舅舅在找他要报仇之前不要死掉了，埃德加则表示凭舅舅的实力不存在这种情况。就这样，舅舅微笑着辞别了勇者三人组。望着舅舅背影的勇者三人组感叹起了他时刻保持冷静的心态。莱加和埃德加推测这是舅舅因为受人脸不得不经历很多修罗场锻炼出来的。艾莉西亚则表示莱加和埃德加应该好好学学舅舅的冷静，随后模仿起了二人被收勋勇者时的慌张样子。结果莱加和埃德加开始互相泼脏水，说慌张的只有对方，并又开始互殴了起来。看完这段故事的腾宫和静文十分满意，都称赞舅舅帅气。舅舅则表示自己的冷静心态是从《心灵咒杀师太郎丸》这款游戏里学到的，随后打开了世家土星准备重温，结果游戏完全无法启动。上网查了一下，发现这是游戏机老化的原因，于是舅舅的脸变成了这样。